上面呢也特别的用心哦。像比较经典的家具里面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在橱柜的收纳部分啊，像是我举个例，这个柜子啊，第一个我们看它的五金，其实它的这个五金使用的材质就非常的好，这个地方对，然后非常的轻巧，所以我们在开盒的时候啊，它会非常的安静，好，没有碰撞的声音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一般我们门片啊做的这个厚度都比较厚，所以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细致。可是你看这个家具啊，它的侧边的这个视觉可看的这个接缝大概只有0.5公分，一般大概都2公分左右。对，大概就是2公分左右。所以这个柜子当我们放上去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它每一个接缝都非常的细致。然后这种烤漆也是属于比较不好做的，所以它必须要做到非常的漂亮，没有瑕疵。嗯，那再来就是橱柜的内装，一般呢我们都是贴内装板材，没有那么漂亮。可是比较经典的家具，你可以看到它里面的毛细孔还有平面贴的时候啊，其实都会非常的精致，就让你从打开到合上的每一个感觉都非常的经典，并不因为它是里面比较少看得到，所以它就可能就粗心一点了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因为家具其实实用性还是非常重要，那很多比较经典的家具设计师在设计它的时候，它都是让你可以有多功能的，它可以变换它的组合，然后它的高低，然后可以合现场，可以呈现不同线条的比例，我觉得这都是非常经典的设计。所以可能同一组经典家具摆在不同家里的客厅，它呈现的风味也不一样。对，然后你也可以变换。OK。那经典家具的设计上啊，其实它连更衣室的内装啊都非常的讲究啊。比如说我侧边的这个柜子啊，它的第一个它的载重非常的好，因为它呢都是用这个金属的这个立柱啊，它钉在墙上之后，然后有非常好的支撑，然后再来它的高度呢是可以调节的，所以我们可以依照我们的身高或者是不同成长的年龄来做调整。这样，所以挂长大衣跟挂短衣服的高度也可以调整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柜子的侧边呢，其实它是可以做没有侧柜的，所以我们在拿取东西的时候非常方便，这个转弯的地方啊，通通都不需要再加任何的隔板。对，然后比较棒的这个经典设计师呢，他在衣柜的设计的时候，他抽屉呢甚至可以做到1.5米到2米的宽度，非常长，中间不会凹陷吗？因为他们的用材都非常的好，然后五金的配件也非常的棒，然后加上很好的烤漆，所以即便这么大的抽屉呢，做起来它的质感还是非常的细腻。那像我们衣柜的门片的部分呢，如果是比较经典的设计方式啊，它可能会做5把手的设计，所以它也非常讲究它的线条比例，做起来的感觉就很像一个艺术品。那一般我们住家比较常用这种横推式的衣柜门呢，其实比较经典家具的设计方式啊，它通常尺寸会比较大，那比较大的时候它的耐重度啦，或者是它五金的使用上的进度就非常的讲究，所以我觉得它推的时候基本上要很滑顺好推。对，然后打开之后的内装呢更加考究，它可能连照明或者是抽屉层板的每一个设计啊都非常的重视。那内装的部分呢，它甚至连那个美耐板的接缝都做得非常细，然后让你在使用的时候非常耐磨，可是看起来又非常的经典。OK， 所以呢，这个经典家具哦，不管是大件或小件，其实每一件呢都算是一个艺术品哦。对，我想哦，看完了以上家人介绍的经典家具，每个人都会很想拥有，但是它的门槛还蛮高的，我该怎么样入门？其实如果说你还蛮懂得欣赏的，然后一开始的话，我会建议可以从单品买起，比方说。桌灯啦，或者是家饰、抱枕，还有一些比较小型的配件，那它可以让你先去体验这种精致的工跟手感。然后呢，当你慢慢喜欢上它的时候，你可以再依自己的财务状况，可能你可以买到餐椅，然后单椅，然后才是比较大的，像沙发，或是床具组，甚至是我们这个衣柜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想今天的幸福达人各位真的大开眼界咯，我们带你欣赏到的是非常经典的家具，大家都会非常期待，希望下次呢嘉文在达人当中可以再带给我们不同的东西，好吗？好，谢谢。